对吧？也不是说，非常想就是说立刻去结婚。我想的就是说，你可拉倒吧，你刚才所说的所有的一切不。下面的时间留给你们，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要，就是可以再考虑一下。虽然我们时间不是很长，但我觉得还是比较在乎我们这一份来之不易的缘分。我希望就是说咱们俩还是就可以相互包容理解。其实我也不是就是故意吊着你，这可能是我的方式不对吧，就是。可能我想的还是没有你想的那么全面，之前可能就是犹豫的，然后一直给你带来很烦扰，所以我也想这一次做一个正确的决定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接下来我们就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